哎，怎么回事？下一个啊，看下一个连谁啊？别急，别急，这个啊，请讲。喂说，，Hello，说，我不认可苏黎世联邦理工这个博士，我认为他这个存在水分。为什么？首先，他说人工智能具有意识，我就判定他基本上没有训练过人工智能对话模型。可以啊，你有点东西啊，来讲讲。但凡你要训练过，就是山姆奥特曼都不会说他的 ChatGPT 有这个有意识，它就是一个训练模型，对吧？你给它输进去一个，它输出来一个，你不给它输出关掉了，它会自己思考吗？那是不可能的。你没有一个输入，它不会有输出。可以，有点东西，有点东西。来，接着，对吧？看你水深不深，来，再整几句。这个东西就是你没有输入，它就是不会有输出。你说那个它能像人一样自动去给你输出东西，你没有输入就是不会有输出。好，还有什么要说的？多说几句，会说就多说几句，别一句话老重复。而且为什么我不认可他是苏黎世联邦理工的博士？刚才他这个，他这个名字后面有个1997，所以我估计他是1997年的。那么他如果说是苏黎世联邦理工博士，那么他一定是本科直博，并且在5年内读下的苏黎世联邦理工的博士。那么我推断，大概率是不可能的。本科直播你大概率平均要读6到7年，知道吧？可以啊，有点脑子啊。哎，而且，好，接着说。而且呢，他说他毕业就回国来创业。你但凡在国外做过，对吧？你回国一定要遇到一个问题，就是数据集的问题。国内的数据集是完完全全不能比的。数据集是什么？听不懂。就是国内的很多，就比如说你只能说逼养地，你只能拿逼养地去训练，你只能拿二毛大毛来说话。明白了，这个明白了。我们直播间这个是最懂的。明白了。你没有这，你拿弱智吧，这种训练来的，他，明白了，就是说他识别不了这种对，比较新的语言，他识别不了这种比较新的语言。对，而且你说你说他分辨不出来是不可能的。你现在拿就最牛逼的ChatGPT 4O 来跟你对话，你都能马上就能分辨出来。他一给你说都说那种特别标准的。可以，你是干什么的？我连过你啊。我不记得你是干什么的。润哥。哎，别闹，我也是这个学点计算机就是你刚才你老婆说你听我那个直播那个啊？不，你还玩角色扮演呢？你怎么回事啊？你怎么又换了个号啊？我怕有人，我怕这个，我怕被网暴啊。不，你老婆搁旁边笑挺开心的，你们俩一起看吗？啊，我老婆平时也看你直播，也是你粉丝。我操！那你们俩睡觉也放我切片？对呀，天天晚上这个我把手机放在我们2个枕头中间，然后一起听。你老婆在笑什么？她就是看见你就想笑。她是不是有点喜欢你啊？那你天天放切，什么声音啊？这是？她在笑啊，一直。他们笑怎么这声音啊？不知道啊。那你天天睡觉的时候放我切片，不影响你们这个正常生活吗？不影响啊。不，你这是什么癖好啊？这是？不是，这是学习一会儿。学习啊，看你这个开阔一下思路。你这真是什么人都有啊！你这真是这世界上真是什么人都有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我也是长见识了啊！没你不是也有粉丝天天听你的吗？因为这刚开始是我听，后来是我们，他听也觉得挺有意思，我们2个人听。你多大岁数啊？我这个25吧，还是24啊？你老婆呢？一样啊。怎么认识的？同学。
同学什么同学？大专同学。大专同学，别有噪音，别有噪音，手机别有噪音。啊！把你孩子动画片关了，把你小孩动画片关了，关了。你熬汤你楼下啊？谁搁这看什么东西呢？这是。那关了关了。你什么同学？你跟你老婆？大专同学呀。大专同学，你是大专？对呀。你真大专假大专啊？真的呀。不，你怎么感觉？我怎么感觉你怎么左一句真话，右一句假话？真的大专，最知名的大专。那你跟你老婆在哪个城市啊？现在今天在重庆。今天在重庆啥意思？出来旅游了？对呀，出来玩来了。明天有没有兄弟们一起去看演唱会的？今天在重庆。那你跟你老婆大专同学，大专就跟他谈恋爱了？没，毕业了才谈。毕业了，那你怎么跟他搭上话的呢？怎么找到你老婆的？大专的时候有另外一个老婆。哎，别嘚了你！有另外一个老婆啥意思？哎，他就瞎说。你把你手机给你老婆，你别搁这儿碍事儿，你太碍事儿了。来，你说两句，看你能不能说明白。他另外一个老婆啥意思？另外一个对象。不，你笑这有啥好笑的？他另外一个对象，然后呢？那你怎么跟他认识的？我呀，他是我学长。他是你学长。那你怎么跟他认识的呢？他是那个。哎，别整，别说了。你说嘛，有什么不能讲的？都正能量的，有什么不能讲的呢？一会儿给我人肉搜索了。没人认识你，别说了。谁没人认识你？想多了，把电话给你老婆，你别搁这儿没事搁这儿影响我们俩搁这儿交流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多吓人！你把手机给他，怎么你手机上有见不得人的东西啊？你怎么还那么害怕呢？哎，你别瞎说。他是你学长。我从来不看他手机。他是你学长，你怎么认识他的？就是在学校认识的呗，一起见过面。我这个长得太帅了。不是你让他说，你老搁这插什么话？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我们俩聊天。那他长得太帅了，然后他有对象。然后呢？然后他想分手了。然后呢？然后我们俩就在一块儿了。他想分手了，然后你们俩在一块儿，中间发生了什么？不知道。不知道啥意思啊？他有对象，他想分手，然后你们俩就在一块儿了。那中间他肯定，对吧？他是怎么回事呢？中间我不知道啊，我就是跟他在一起了。这怎么就在一起了？他有对象，然后这怎么就你们俩就在一起了？啊？他追我。他追你别这么激动，你冷静一点。你怎么很害羞呢？对吧？咱们都岁数差不多嘛，都这么大岁数人了，你怎么老咳嗽啊？我感染了。你刚才还不咳嗽呢，怎么现在就咳嗽了？太激动了，见着男神了。然后他追的你。对。哦，他是怎么追你的？他就说喜欢我，要跟我在一起。我怎么感觉你状态不太对劲呢？你怎么老咳嗽啊？他怎么刚才不咳嗽，怎么现在老咳嗽啊？咋的了？那咳嗽太厉害了吧？你刚才还好好的呢。胡子还是聊会儿人工智能吧。你老婆咋了？刚才好好的，怎么老这么咳嗽啊？他紧，他害羞，他这个大专生不会说话，一害羞就咳嗽啊？对，大专生那个一看人就脸红。你这刚才还好好的呢，怎么突然就咳嗽，咳这么厉害？你关心一下，喝口水什么的啊？没事，关心一下，关心一下。这出来玩第几天了？刚来呀。哦，刚来是吧？马上去哪里玩？去重庆啊。去重庆，去完重庆去哪里？
全手机回家了。回家了是吧？行，好，还有什么想说的没有？没了吧？你有没有什么想说的？我没有了，等明天吧。明天你老婆状态好了，我跟她聊啊。你直接表达观点吧。我跟你没有什么好表达的啊。你觉得我这个对人工智能看法怎么样？哎呀，我不关心人工智能啊。好，再见啊，生活愉快啊。你觉得大专生锐评苏黎世联邦？下一个读一下 SC 啊，读一下 SC。这是 ID 123总说，那害羞的笑声里啊，我听出了真爱。哎呀，一点毛病都没有，123总，那是一点毛病都没有，那绝对是真爱呀，是吧？那绝对是怎么讲呢？白头到老，海枯石烂啊。ID 123总说，这波有了啊，把护草打在公屏上。哎呀，感谢123总啊，开玩笑了123总啊，咱们就是聊聊天啊，随便交流一下啊，感谢123总啊。好，下一个啊，半夜总说，问问他大专生可以用禾本科植物吗？啥叫禾本科植物啊？半夜总，禾本科植物是指的这个草木吗？还是啥玩意儿啊？禾本科植物啊。好，下一个啊，下一个。